岁的利奥出了车祸，急需 Rh 阴性血。我的丈夫大卫猛地转向医生，我知道有人是 Rh 阴性血，我现在就打电话给他。我把离婚协议书拍在大卫胸口，他可以来，但你先把这签了。他把协议书揉成一团，斯嘉丽，你疯了吗？我们的儿子在生死关头，你现在做这个？我迎上他的目光，声音冰冷，对。婆婆冲上前来，抬手要打我，你这个没心肝的毒妇，你真想看着自己儿子死？我只是笑了笑，然后走向急诊室门口。医生，停止所有准备。家属拒绝同意输血和手术。医生和护士们都愣住了，停下了动作。急诊走廊的空气凝固了，沉重的只听见医疗设备的低鸣。大卫指着我脸，眼睛通红，斯嘉丽，你再说一遍。我说，停止手术，我的声音低沉，在寂静中格外清晰。婆婆回过神来，再次扑向我。大卫抓住她，用胳膊拦住了她。她在我们之间的空气中抓挠着，尖叫，你这个怪物！利奥还在里面，你的亲生骨肉，你怎么说得出口？我只是看着他，一言不发。大卫抱着挣扎的母亲，对我咆哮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是因为我打了克洛伊的电话，你才这样？我们之间什么都没有，他只是恰好是 Rh 阴性血，而且我不想你再受苦。不想我受苦，我问他，大卫，你自己信吗？我的问题噎住了他，他的脸扭曲着，现在真的是谈这个的时候吗？利奥的命最重要。你有什么不满？等手术结束回家再谈，不行吗？家？我看着他说，大卫，我们没有家了。我再次递出离婚协议书，签字。我已经联系好了血库和几个志愿者，你一签，他们立刻出发，会有足够的血给利奥手术。婆婆停止了哭泣。他和大卫都像看疯子一样看着我，为了逼我离婚，你连儿子的命都不要了。大卫从牙缝里挤出这句话。我说了，签字，血就到，我没有退让。其他患者家属开始聚集，低声议论，对我指指点点。这女人怎么回事？太狠心了。就是啊，连动物都护崽。她丈夫不让她捐血是心疼她，她却用孩子的命逼她离婚。那些议论和指责涌向我，但我无动于衷。大卫看着我，胸口起伏，好，斯嘉丽，你够狠。他松开母亲，一把从我手中夺过协议书和笔，潦草地签了几个名字，然后把文件扔回我胸口。满意了？可以救我儿子了吗？我从地上捡起协议书，确认了他的签名，放回包里，然后转向一旁的医生，你们现在可以准备手术了。血很快送到。说完，我转身就走。大卫在我身后大喊，你去哪里？你不等利奥手术了。我没有回头，他的死活与我无关。走出医院，一辆车急刹车停在我面前。车门打开，一个穿白裙子的女人急匆匆下车，满脸焦虑。是克洛伊。她看到我，愣了一下，急切地问，斯嘉丽，利奥怎么样了？大卫打电话给我，说孩子出事了。我看着这个在大卫身边游走了10年的女人，死不了。我吐出这3个字，绕开他想走。克洛伊抓住我的手腕，眼眶泛红，斯嘉丽，我知道你一直误会我和大卫的关系，但现在利奥最重要，请你别怪大卫，他只是太担心你了。他的声音轻柔，却刚好能让周围人都听到。一位老太太立刻开始指责我，你这当的什么老婆？人家好心劝你，你倒一脸阴沉，连自己儿子都不要，你良心不会痛吗？克洛伊连忙转向老太太求情，别这么说，斯嘉丽只是太累了。她越是扮演善解人意的角色，我就显得越恶毒。我甩开她的手，别碰我。克洛伊踉跄了一下，眼泪涌了出来，对不起，斯嘉丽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大卫这时从医院冲了出来，看到这一幕，立刻把克洛伊护到身后。他瞪着我，怒不可遏，斯嘉丽，你闹够了没有？克洛伊是好心来看利奥，你冲他撒什么气？婆婆跟着他出来，看到克洛伊，
像找到了救星，抓住克洛伊的手，好孩子，你总算来了，快去看看利奥，那个毒妇不要他了，我们现在就靠你了。克洛伊一边安慰婆婆，一边对大卫说，大卫，别怪斯嘉丽，她肯定是太难过了。他们三个站在一起，俨然一副和美家庭的样子。而我是那个多余的反派，狠心的外人。我看着他们，觉得我10年的婚姻像个残酷的笑话。我没再说什么，拦了辆出租车离开。车子开出很远，从后视镜还能看到大卫搂着克洛伊，婆婆擦着眼泪。回到家，我开始收拾东西。这房子是我的，婚前买在我名下。10年了，我把这里变成了一个家，但最后这里没有一丝温暖属于我。当晚，我接到了我妈的电话，一接通，劈头盖脸就是一顿骂。斯嘉丽，你疯了是不是？利奥出了那么大的车祸，你在医院跟他爸闹离婚，你和你爸把我们的脸都丢尽了。妈，别叫我妈，我没有你这么冷血的女儿。妈妈的声音尖锐刺耳。大卫都跟我说了，他不让你捐血是心疼你。你生利奥的时候大出血差点死了，身体一直没养好。你怎么这么不知好歹？我攥着手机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你现在立刻去医院，给大卫道歉，去看利奥。你要是还认我这个妈，你就去。电话挂断了。我看着按下去的手机屏幕，心像被一只手攥住了。我生利奥的时候确实差点死掉，但他们都不知道我为什么会大出血那么严重。我没有去医院。第二天，大卫带着我爸妈来了我家。我一开门，我爸的巴掌就扇了过来。畜生，你还有脸待在这里？他气得浑身发抖。利奥昨晚发高烧，哭着要妈妈，你在哪里？你的心是石头做的。我妈扶着我爸，哭着对我说，斯嘉丽，求求你了，跟我们一起去医院吧。孩子是无辜的，就算你和大卫有问题，也不能洒在孩子身上啊。大卫站在他们身后，一脸痛心地看着我，老婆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不该给克洛伊打电话。你跟我回去好不好？利奥需要你。他演得那么真，连我爸妈都信了。我捂着火辣辣的脸颊，看着他们三个，说完了吗？我爸愣住了，你这什么态度？说完了就请回吧。我要休息，我指了指门。我爸抬手又想打我，被我妈死死拉住。大卫也上前一步，挡在我面前，叔叔别生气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没处理好，伤了斯嘉丽的心。他转过身，眼睛通红地看着我，老婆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但别抛弃我和利奥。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你怎么说不要就不要了？他伸手想拉我的手，我退后一步，避开了他的触碰。大卫，别演了，你不累吗？大卫的表情僵了一瞬，随即换上更深的悲戚。斯嘉丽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你以前那么爱利奥，什么都想给他最好的。是啊，我点点头，我以前挺傻的。我爸妈见我油盐不进，彻底失望了。我妈流着泪说，斯嘉丽，你要是铁了心离婚，以后就别进我们家门了，我们就当没生过你这个女儿。我爸指着大卫宣布，从今往后，大卫就是我们的亲儿子。我看着他们，心里最后一丝温热也熄灭了。好，就这一个字，让我爸妈和大卫都愣住了。他们大概以为用亲情威胁我，我就会妥协，就像过去10年里的每一次一样。可惜，这次他们错了。送走他们后，我接到了律师的电话。斯嘉丽女士，大卫那边已经收到了法院传票，但他对媒体爆料说你虐待利奥，并因婚姻矛盾拒绝给他输血，致其病危。我打开手机，新闻铺天盖地，豪门妻子狠毒嫉妒，我不救亲生儿子，母爱何在？8岁心碎，妈妈不要我了。评论区一片骂声，我的照片、工作单位、家庭住址全被曝光。一群自称正义人士的人聚集在我公司楼下，拉横幅，要求开除我。很快，我接到了领导的电话，让我暂时别去上班了。那天下午，
克洛伊给我打了电话，他的声音温柔又无辜。斯嘉丽，你别怪大卫，他只是被你逼得没办法了。利奥情况不好，他需要妈妈，你能不能回来看看他？你以什么身份给我打电话？我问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我是利奥的阿姨，也是你的朋友。朋友，我笑了。克洛伊，你也配提朋友2个字？说完，我挂了电话。没多久，克洛伊发来一张照片，照片里利奥躺在病床上，克洛伊弯着腰，正在温柔地给他擦脸。大卫和婆婆站在一旁，用慈爱宠溺的目光看着他们。画面和美的刺眼，像一张全家福。下面附了一句话：斯嘉丽，我们都在等你回来。开庭那天，法庭旁听席坐满了人，有媒体记者，有社会人士，还有我们所有所谓的亲朋好友。他们都是来看我一败涂地的。大卫带着利奥和克洛伊来了。利奥坐在轮椅上，脸色苍白，胳膊上还打着石膏。看到我，利奥的眼睛立刻红了。妈妈，你别跟爸爸离婚好不好？都是利奥不好。利奥再也不生病了。他哭得那么可怜，引来旁听席一片唏嘘。婆婆更是嚎啕大哭，指着我的鼻子骂：扫把星，克夫克子，我们一家是造了什么孽，娶了你这么个东西。大卫抱着利奥，一副情深意重的好丈夫模样。斯嘉丽，都到这个地步了，你还要固执吗？为了你自己，你连利奥的前途都不要了。克洛伊站在他身边，适时递上纸巾，轻声安慰。我看着他们一家子演戏，面无表情。大卫的律师起身，开始陈述我的罪状，从忘记结婚纪念日礼物，到没给婆婆做生日饭，再到利奥出车祸时我故意不作为，每一条都把我塑造成自私冷血的恶人。最后，律师呈上一份医院报告。法官大人，因被告的拖延，原告的儿子利奥出现了脑部缺氧症状，这可能造成永久性神经损伤。此外，被告长期对孩子进行情感虐待，造成其严重心理创伤。我们要求将孩子抚养权全权判给大卫先生，并要求被告赔偿精神损失费100万元。法官看着我，眼神沉重。被告，你对原告的指控有什么要说的？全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，等待着。我站起身，我没有看大卫，而是看向证人席上的克洛伊。我想问克洛伊小姐一个问题，